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全境封锁资料篇。求生指南第47页，艾波用黑笔写下的文字，我什么也没有，只有这本书，有支笔可以写字。还有，我昨天拜访比尔时，在我钱包中的那些东西，并不是准备得很好，但我不知道，我得准备。这就是这本书出版的原因，不是吗？我最好开始想清楚一切，要快。艾波用蓝笔写下的文字，我现在感觉完全不同了，我开始学会怎么办了。怎么办了吗？尤其是生活在一个分崩离析的世界，或许这是个你能获得技能，获得的技能。多亏了德鲁与米克，我知道我今晚可以睡在哪里，但要是有事情发生呢？我想我能处理吧。指南书72小时法则，一个准备的基本原则是72小时法则。这正如它的名称所建议的，你应该要为了生存三天而准备所需的各式物品，这是以往生存定理的副产品。在极端的生存条件下，你能存活下来。三分钟没有氧气，三小时没有庇护所，三天没有水分。艾波用红笔写下的文字，我已看太多尸横遍野，还有冻死与饿死的人了。我不觉得有看到谁渴死，但死亡无处不在，到处都是尸体，还有老鼠也是四处跑。他们倒是有吃饱的好机会，而且看来病毒一点也不影响他们。他怎么知道冻死还搞不好还看得出来，饿死他怎么分，渴死他怎么分？当你看到这些规则，你会意识到你生存三天所绝对需要的东西就只有水与保暖。假设在你能呼吸到空气的地方，人体可以轻松撑过三天而不吃食物，但三天没有水分却极为致命。肠道功能问题有一长串相关症状，即使一个健康的成人大概可以撑三天不喝水而存活，但你绝对会想避免这些状况。求生指南第48页，指南书。因此，72小时法则的第一要求是确保你拥有或能取得水源。一天一加仑是很好的供应量，虽然你在短时间内只有饮用很少的水分，也能应付得过去。艾波用蓝笔写下的文字，这还不是问题。指南书，食物虽然不像水那么关键，但仍然很重要。你能挨饿活三天，但你最后你会相当虚弱不振，而且容易分心，这在紧急时刻不是个好现象，所以你必须确保随时可取得相当于三天份的营养量，即便像是综合谷物那样简单的食物也可以。艾波用蓝笔写下的文字，28:9，19:B，39:M，HO:CH。这是什么？指南说，一件你可能不需要担心的事情。艾波用黑笔写下的文字，一件你可能不需要担心的事情，好极了。艾波用铅笔写下的文字，直到进化者开始守卫水塔。
指南说，当其他一切崩坏时，你会因为不知道需要找寻水源而感到高兴。因为不需要找寻水源而感到高兴。在不堪一击的系统章节提到，大部分的城市都是靠重力供应自来水，而从水库到水龙头中间这个过程，水源会在许多地方经过化学处理，即使在断电。而电源中断后，水源仍会持续供应好一阵子，虽然不再经过净化。参考《纯净水源》第47页。在灾难持续发展的过程中，你或许能获得比你想要更多的水源。控水阀随时间而故障。你的住宅可能会因为高水压而造成家具讨厌的水灾。我建议你的急难包包根本不需要容纳3加仑的水，毕竟每加仑水重达5磅，而你绝对知道你在哪里可以找到水。艾波用红笔写下了文字。我在第一次看到这段，觉得有些骇人听闻。我第二次读到这段是在我这辈子第一次怀念食物的某天。今天再次看到它，就在我听到人们开始饿死之后。你又知道些什么？默契。艾波用黑笔写下了文字。空荡荡的高速公路，没有人的桥梁。这真的让人很难习惯。如果你是个天生的纽约人，或已经在这里住上一阵子，不再随时听到喇叭声，脚底不再有地铁的轰隆声，这真的让人感觉很奇怪。艾波用铅笔写下的文字。进化者烧毁一切东西，将人们赶出来。再次前往市区，唐人街仍旧。我想说安全，但我不再知道这个词的意义为何了。感觉就不太安全。指南说，如果你从没有当过背包客，我只习惯综合坚果谷物的背包客，或在新潮的能量棒。或是新潮的能量棒或蛋白质棒，考虑一下你的饮食需要。在紧急危机情况下，食物供给会相当迅速，通常是毫无章法被掠夺一空。你应该储备一些不容易变质又包含许多营养成分的食物。参考第91页的替你的家做好准备。及第57页的知道去哪里找物品，取得更多详细内容。现在我们解决了水与食物的问题。第三个基本需求是庇护所，基本上庇护所应该在水之前。该死的塞车，每天有将近2万辆。车辆从布朗克斯、布鲁克林和纽泽西进出曼哈顿，每条通往曼哈顿的主要道路都超过各自所设计能承载的容量。这意味着有很多时间都花费在交通上。以贝尔特大道来说，其涟漪效应就像一路从布鲁克林皇后区高速公路直到市区隧道。纽约市道路的拥挤程度已经超过每个人的挫折容忍度，就连我们之前喝的咖啡都会被认为是种奢侈品。想象一辆来自甘乃迪机场的海鲜货车，载满了来自缅因州的新鲜龙虾，却困在交通车阵中。而鱼市场已经关门，
本地餐厅就少了他们的缅因州龙虾特餐，而龙虾都死光，必须扔掉，众人皆输。但就像我说的，那是种奢侈，没有人需要龙虾。现在想象同样的状况，如果这辆货车载的是稻米、牛奶或面粉，而不再是而不再是堵车车阵，而是所有通往曼哈顿的道路全部封闭，杂货店的货架全部清空，餐厅关门，你要去哪里找食物？当年曼哈顿因为911事件而暂时封闭所有桥梁通道，也造成了部分物资暂时短缺，而长期隔离更会急速造成这城市食物供给难以维持的压力。Good food anymore. 曼哈顿怎么感觉好像住起来不太安全？桥梁封了就什么都没了。求生指南第50页，指南书：食物是生存所必须的。既然我们在谈论城市的情况，我认为大多数人都能轻松庇护自己。曼哈顿有成千上万的酒店、空房和数十英里的地铁站。如果你需要外出寻找食物，你应该能够找到。但如果你发现因为火灾、暴力威胁或其他崩坏情况所导致的连锁反应，而无处可去，该怎么办？你会去哪里？你要怎么取得这些必需品？做最坏的打算。假如天气又湿又冷，你在寒冬下怎么度过72小时？确保你能随时取得有防水外层的冬季衣服，靴子是必须的，手套、帽子与围巾也是。你会发现，在紧急情况下，你很快就会注重生存的基本重点：饥饿、干渴和温暖。事前计划以预先准备这些需求。最近有传言说，政府将改变准备时间，建议从72小时延长到96小时。在我看来，这代表政府开始焦虑了。时间长短不是重点，关键是要做好准备。你知道在紧急情况的初始阶段该做什么？由于本书关注的是无止境的灾害。也就是没有任何事物会在72小时或96小时，甚至9600小时内恢复正常。我以72小时为例，只是让你思考需要准备的绝对必备物品是什么东西。现在你要怎么把思考转为行为？这就是急难背包的由来。艾波用黑笔写下的文字。如果我不能再待在伊娃这里，我要怎么办？我的手机没用了，我不知道我任何朋友的下落，而且他们大多数住在布鲁克林那。我猜我可以潜入旅馆房间，但我担心会有人看到我。四处都有漫无目的的人们，四处游走并捡拾物品。随处都有人抢劫或掠夺，我试着保持低调。今天更花了整个早上试着购买药物与任何可能含有维他命或抗生素特性的任何食物，不过什么也没有。不然就是有着极高的价格。我应该用光我的钱吗？这感觉好像就是放弃了。我是说，如果你不能相信美元，那你还能相信什么？我觉得应该要用光先确保一些，因为越后面钱就可能会越没用。艾波用蓝笔写下的文字。起初我没有太认真在意靴子的事，但走了10天的路后，我溜进一间商店，并穿着一双
很好了，登山鞋出来，你是对的，默契，你是对的。事实上，当我无法入睡时，我几乎相信其实是你在这整件事后操控一切。这对我们所有人来说都会是一场笑话。求生指南第52页，指南书，联邦政府建议灾害用品包水，每人每天1加仑的水，至少3天份，以供饮用和卫生用。食品至少3天份不易腐烂的食物，电池供电或手摇收音机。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 （NOAA） 的语音警报气象无线电，以及两者适用的备用电池、手电筒与额外电池，急救箱用来求助的哨子，按播用栏笔写下文字，他跟谁拿？又给谁用？指南说，过滤受污染的空气用了防尘口罩与随地休弃的塑胶布、塑料布和胶带。艾伯用铅笔写下的文字，在进化者来之前都不用担心。湿纸巾、垃圾袋。以及个人卫生用的塑胶束带、开关设备用的扳手或钳子、手动开关器、当地地图、手机和充电器，还有变压器或太阳能充电器、药物、重要的文件、现金，你能携带的情况下越多越好。手机不是说都会没有用吗？然后也没有电吗？为什么又要人家带手机？艾博用黑笔写下的文字，没有卫生棉条吗？你真该叫人写进去的，真的，应该要加进去的。一般不会想到的。指南书在长期事故下。放在这份名单很浪费的东西。电池，如果电池最后总会没电，为什么不使用手摇发电型呢？对啊，手机它没用，如果电力中断，手机的基地台很快也会停止运作。跟我刚刚说的一样嘛。湿纸巾就是奢侈品。艾博用铅笔写下了文字，指向电话。直到2天前，我都带着我的电话，但把它留在德鲁与米可纳那了，令人感伤的随身物品。啊，手机如果还能找到电源的话，还可以拿来看小说之类，打发时间。哇，这种情况下应该没有那个闲情逸致吧？求生指南第53页，指南书重要文件，它们只有在过往的平日生活能迅速恢复时才重要。而依照我们现在讨论的状况，这是不会发生的。艾博用黑笔写下的文字。外面有间快餐店，仍照常营业。以物易物，你的钱在这里没有用。指南说，他们没写的这些东西，或许能让你活更久。针与线，强韧的那种针线，你能用来刺穿皮革、帆布或肌肤。是受伤的时候要用的吗？感觉好恐怖哦。强力胶，想把东西粘在一起的时候很好用，
当然也能粘皮肤。如果你被割伤，你会需要针线，或者你也可以直接把伤口粘起来。瑞士刀有着小刀、螺丝起子、剪刀、锉刀和锯齿刀锋的好货。有着厚实刀锋的刀，你迟早会需要切大块的东西。那时候，你那6公分的小瑞士刀可能起不了作用。我觉得那个乔尔，最后生还者那个乔尔，他应该好好看一下，应该准备些什么。他拿那个弹簧刀戳一下就坏了，烂死。放大镜主要是生火的备用方式，不过在急救时也能派上用场。牙线，它在公用上确实有用，参考临时解决方案，获得更多资讯。单丝钓鱼线，除了捕鱼外，它也能用来吊挂篷布或缝合伤口之类的。撬棒。简单来说，撬棒能增加你的力量。在这重大灾难中，你不时会需要破坏门锁或拉出钉子。我记得哪个游戏啊，半条命是不是？那个主角他就有一根强大的撬棍。蜡烛光线的代替品，也能用来烤干湿衣服。火柴与打火机，你我也有许多方法来生火。太空毯，折叠成手帕大小，但能让你活过寒冷夜晚。双筒望远镜，在崩坏的环境里，你在不熟悉的地点前，会想要先侦查一下的。最好要有那种红外线还是夜视功能的，晚上也看得到那种。我点火的方式，不知道带，如果带那种高压电点火，可能这种状况，路上汽车应该很多，里面或许多多少少有一些残留汽油之类的吧，不知道会不会被抽光。艾波用蓝笔写下的文字，指向太空毯。你在哪里可以找到太空毯？我不认为时代广场有 NASA 附设商店。对，可能要网购吧，事前准备的时候。求生指南第57页，艾波用黑笔写下的文字。指向破碎的智慧型手机的草图，人行道上随处可见。指南说，知道去哪里找物品，在准备时即兴发挥是不够的。有句军事用语说，与敌人接触时，没有计划就能顺利进行。即使你做了一件正确的事情，你准备了一个能应付各种毁坏性或长期重灾崩坏情况的急难背包，但你却无法取得。你的公寓大厦烧毁了，有人偷了你的急难背包，你在隔离区的错误区域，那你要怎么办？你凑合着一切，你知道哪里找到维生所需的一切物品，并至少有个最低限度的舒适区域。最有用的必需品。补给点是当地的五金行。如果你住在大型连锁商店附近，这会是个优势。如果不是，你需要在商店被完全掠夺一空之前到达那里。艾波用黑笔写下了文字，指向在商店被完全掠夺一空之前，早就已经被抢光了。他们都不会排队。
像日本那样。试着三个不同的地点，在第三个商店里面遇到一群小孩，他们组织团结在一起，像是我会伤害他们一样。而我问他们：“你们的父母在哪里？”但那是个愚蠢的问题。我给了他们我拥有的食物，不过也就是一些巧克力棒与一罐花生酱。然后我遇到警察，告诉他关于他们的事。他要我去告诉灾难紧急应变署，我也照做了。有其他人会去协助他们，我只能照顾好我自己。乔杉指南第59页，艾波用红笔写下的文字：我们越来越野蛮堕落了。我曾认为，即便人们处于绝望之中，人性中善良的一面仍会显现。而这里的盗贼、帮派与杀手却不是如此，绝大多数都不是。或许这是因为圣诞节即将到来，但我对于人类的未来仍有所希冀。我们会找出答案。你会看到人们聚成小团体，分享资源并互相照顾。这个世界还没有到末日，不过是个挫折，但还是非常可怕。无论是谁做的都该，我不知道，杀人能解决任何事情吗？当然不能。我想知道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杀人。做感觉就没什么未来可以啊，除非他们是要吃人，饿到要吃人。比起复仇，我更想知道答案。这本书让我想获得解答，这就是重点了，默契不是吗？你想要某人开始寻找，我猜那人就是我。我希望我不是唯一的人，我不可能是仅有的那个人。指南说，你可以在药局找到一些东西。虽然这类商店的日常用品与药物几乎都在崩坏的早期阶段，在还没有真正变得非常严重之前，就会被像你这样的掠夺者洗劫一切有用的东西。除了上面这些物品，你可能也会找到指甲剪、镊子、发夹、鞋带、胶水、胶带、蜡烛、维他命、卫生棉。卫生棉出现了。如果你需要药品来维持生命，我讨厌这么说，但崩坏后的环境对你来说是非常难以控制的状况。如果可能的话，在到达长期崩坏的临界点之前，尽量避免受到重大伤害。如果你无法避免，至少让自己撑到药局。尽一切可能取得你所需要的关键药物。如果你不在一切失控之前做到，你可能无法找到你所需要的东西。如果你真的想试图取得药物，马上前往相关单位并通报你的药物状况。在一切崩坏失控之前做到这些事，否则你会发现自己处在一个非常棘手的困境。艾波用黑笔写下的文字，指向：如果你需要药品来维持生命，我真无法想象，身体健康不只是好运，也是整个过程中的福气。无论如何，我很高兴拥有健康的身体。喜欢的话，可以帮忙按喜欢，分享出去，订阅我们的频道，获得最新影片的资讯。谢谢大家收看，拜拜。